什么情况？喝酒怎么不喊我啊？怎么回事？万道花果红玫瑰，英雄也曾落泪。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大红，我是邓辉。今天花50块钱买了2根大骨头，跟我狼哥来大集镇，让好好喝点，撸开撸开。走，大哥，这个大骨头能加工一下吗？大骨头新鲜的啊，行，可以。大骨头加工费多少钱？这一加工费10块钱吧。来，热锅凉油，弄点白糖炒个糖色，好，加点山泉水，哦呦，哎，好，花椒大料、葱姜蒜下锅，骨头下锅，好，再来2勺水，放点咸盐。大哥，这要炖多久啊？哎呀，这个下得长点呀，得40分钟。40分钟。好嘞，把大骨头出锅。哇，好，这看着味儿真足啊，太香了。烧的就是好啊。哎呀，这看着味儿太香了。50块钱的一大盘酱骨头，大伙儿觉得划算吗？太到位了啊！好了，兄弟们，50块钱搞了一大盘的酱骨头啊！你给我狼哥好好撸开撸开，好好喝点。狼哥怎么样这菜？菜是非常好，不过红锅光有肉没有酒啊，这肯定有酒啊，怎么可能没酒呢？看一下，喝这个今天啊，哇，大卫的这个好气派的，啊！我跟你说，这是好酒的，还有小酒盅呢。我看看，哎呀，不用酒盅，用酒盅不好喝，用这个啊，来喝这个。好，来，先给我狼哥倒上啊！来，这小酒我跟你说到位的很，我跟你说，香吧？就是这个味儿，这酒挺好的呀。我跟你说，狼哥，这酒肯定好，这是中国2大酱香保密酒企之一。哦，另一个是茅台。干了。哦，哎，到位吧，狼哥。狼哥，这款酒它1比1复刻了茅台菌种和工艺，能不到位吗？我说呢，是不是有股小茅味儿？对，我说怎么会这么香呢？很香的这酒，我跟你说，到位的。来吃啊！那我就不客气了，来吧，真来，啃起来，来啊！真香。红哥，过2天不是要送礼吗？我看你拿这个都挺好的呀。狼哥，这个酒好是挺好，关键是这款酒它价格不贵，一瓶才80块钱，我送礼我感觉我拿不出手啊。这么好的酒，1000块钱都有人相信，完全可以拿出手的。那么，那行，过2天我就把这个给他送过去，好，也让他们尝尝什么叫小毛味。干了。狼哥，再倒上。好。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。好。才是这个味儿啊！你们俩少倒点，给我也留一点喝啊！好，忘了，还有摄影师呢。摄影师也馋了啊！可能是我们万年不喝一次好酒。这个是就都闻到味儿了。行，那怎么着，咱们就一起喝。一起喝吧。一起喝。来，兄弟们，先这样了，我们就慢慢吃，慢慢喝。